文哲撑腰让黄国昌到法务部长，立委批土匪令人不齿。来，林怡景哦，让柯文哲威权保守的意识形态无所遁形。柯文哲的表现有如土匪首领，饥肠辘辘和他的部下想着如何分食台湾这块肥肉，令人不齿。哦，任命部会首长是何等重大的决定，不会是行政院长，也不是总统一个人说了算，背后深厚的社会公益做支撑。我听不懂他在讲什么啦。我记得刚才是2018年苏贞昌选一个落赛哦，所以他去当行政院长也是因为背后还有深厚的社会公益做支撑吗？我想请问你，林怡景委员，那时候苏贞昌上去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是因为有深厚的社会公益性做支撑吗？他那时候输了多少万票？这个叫什么民意啊？输了侯友宜40万票还是30万票吧，这叫什么民意？他有深厚的社会公益性。你知道苏贞昌败掉了我们多少钱吗？超贷案都你苏贞昌下去搞的，搞了几百亿，国家少了几百亿，你的司法改革，你的居住正义，你的什么屁都不做啊！你这叫做背后有深厚的社会公益在做支撑。请问一下，现在你政府哪一位官员是民意？王美花经济部长，大家肚烂的要死，是不是嘛？哪来的民意？好，讲一个最农委会主委，现在是农业部主委，没有办法吃肉鸡吃土鸡嘛？哦，这种人有深厚的民意支撑，是不是啦？啊，他的位置是我们选的，还是你们选的啦？那如果按照你的理论，你们这群人就是一样啊？你们分了八年了呢？监察院院长陈菊他干了什么？他这个位置哪里来的？强大的民意基础吗？法务部部长蔡清祥，强大的民意基础吗？内政部长徐国勇，强大的民意基础吗？只有你们民进党可以去分配权位，可以只有你民进党可以去分配权力，其他的党呢，他们要竞选呢，把这个当政见，你就有意见。好，来，我继续问你们，去年十月的时候就已经跟全国大书特书说，我们针对有关于弃保潜逃罪，本部在眼里。现在是2018年10月了，条文在哪里？一年咯，这个就是你们的开会啊，就是你们的研议啊。你们每一次对外发布讲的时间，从2017年10月23日、11月、12月、1月，今年的2月、4月、5月、7月、8月、9月、10月，你们只要法务部有对外针对弃保潜逃罪，只要有讲话，我全部都你列出来了，研议了一年了，还要研议多久？条文已经在司法委员会了，在司法法制委员会是什么时候送来的？在我就任以前就送来了。条文在司法法制委员会，在你就任以前就送来，如果没有呢？你可以在这边信口开河哦。条文已经在司法法制委员会，我请求主席把时间暂停。我们好。不能够每一次都这样子用混的，来，请议事人员说明什么时候弃保潜逃罪交来本院的司法法制委员会，请说明。就是刑事送来司法法制委员会，来，请议事人员说明什么时候送来的，条文长什么样子，今年五月就送来本司法法制委员会，结果到现在还没完成立法，是本司法法制委员会的错。好，那没关系，我们现在嘛，条文什么时候送来？时间暂停一下，我们现在马上查什么时候送到。堂堂一个部长敢在国会里面信口开河，没有关系啊。你们以为每次质询都没有 fact check？ 前阵子有清过，你们爱怎么胡扯就怎么胡扯，时间混过去就可以。如果每次国会都让你们这样胡搞瞎搞，那我们还监督什么啊？报告委员啊。那个这个条文哈，在上个月还经这个司法法制委员会啊有审查。上个月函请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不是函请，是已经有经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这个条文上个月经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是周委员主持的审查会。有关于那个防逃的替代措施，比如说。不是防逃替代措施，弃保潜逃罪。刑事实体法的罪，
有这么困难哦？你把刑事诉讼法的防逃措施跟刑事实体法的弃保潜逃罪混在一起哦，弃保潜逃罪有这么困难哦？你再胡扯啊！实体法是没有。来，请社会法制委员会议事人员说明，我们的部长今天在国会跟大家讲，弃保潜逃罪的条文其实五月就送来了，没有审。我们全体社会法制委员会的委员要深切反省，真的有送来吗？报告委员啊，实体法的部分啊，我们法务部是研拟中，还没有送出来。来，停一下，程序。所以你刚刚部长，你为什么说今年五月送来？弃保潜逃罪这个文字很难理解吗？我第一次执行吗？结果你今天作为一个部长，敢在这边跟大家讲说五月就送来了，你是骗司法法制委员会的委员都不用功哦。跟委员报告啊，那个实体法的部分啊，我们是有把条文啊送到那个许志觉许委员那边啊，因为委员表示说他要，所以送到许志觉许委员这边算是有正式提案要审查啊？可以这样混哦？可以这样混哦？部长，你刚刚凭什么说条文已经送来司法法制委员会？凭什么？你要不要公开道歉？我讲的是刑事诉讼法有关于啊，来，请议事人员把刚刚录音大家调出来。部长刚刚又现在还继续凹，说你刚讲的是刑事诉讼法，刑事诉讼法会定弃保潜逃罪哦。你现在是怎么样？刑事实体法跟刑事程序法都分不清楚哦。我刚刚问的是弃保潜逃罪啊，然后你要骗我们说条文早就送来了，现在被抓包了。连你下面的人都知道没有办法再欺瞒下去了，结果你现在硬凹，说你讲的是刑事诉讼法，把录音带调出来啊！还在骗哦！你要不要道歉？啊，如果我刚刚说的不够完整啊，我……你刚刚不是说的不够完整？你刚刚是公然说谎？没有说谎，我没有说谎，是诉讼法。刚刚你有说你送刑事诉讼法来，你没有让我讲完嘛？哦，好，我这个这边哈、哦，委员会说明一下哦，是11月1号是周春米所排案审查的是有关于刑事诉讼法部分条文修正案啊、哦。那里面有弃保潜逃罪吗？什么时候我国的弃保潜逃罪定在刑事诉讼法？然后这么可笑，弃保潜逃的实体法这个部分、哦、都没有送到委员会，这个会期都没有送到委员会来。